欢迎多种的新闻现场。今年牛年呢，大发给下银龙鱼哦，据说也给牛年发入售价过多，连带也促成风同的产量变少。不过有好在去厨娘那边买嘅商众调货麦，结果唔单止无风同的成分，其中有一项讲系百分之百风同，有六成系人工果糖。卫生福利部表示系查证有样，只有食品卫生管理法值得反映查人事办案。蜂处方不满的蜂诶，如系未抽到采食蜂糖，不过有亚种蜂糖经过检验，第八版是蜂糖成分亚毛。主要这里面它还是有一些添加的这个所谓焦糖色素，还有一些甜味的这个成分在里面。但是甜味的成分呢、啊？有复杂接触味道感染五种市面上卖的蜂糖，结果本人不敢相信，由三名检本分配来自云林、台中、鲁莽天然蜂糖成分，那人家讲是纯蜂糖，竟然人工果糖含量有六三个加。癌症的这个产生，那再加上果糖浆，我刚刚讲过，它会产生所谓的新陈代谢症候群啊，过度的这个肥胖啊这种现象。由业者提出检验方法，检验蜂糖系真嘅也假嘅，真嘅呢蜂糖因为有化粉结沙，看起来咁冇安全，系假嘅，摄入过浅、过透明，含清楚看得到个人后背嘅数字。真嘅呢蜂糖皮起来有发香，食起来有十八酸味，假嘅都因为含有保守糖浆，咁冇安全。实际来到台中一间食品业者，都系本人店名嘅其中一间，业者拿出许可证强调，也系对商家从上给夺来嘅，因能抢附近买，更加本人证言也仲可以下架嘞。卫生局来讲啦，啊又摕一罐去验吗？系啊。啊，伊去验，伊安尼验。伊讲那边内底是有果糖啦、啊，什么焦糖的成分，可是就是说没有蜂蜜的成分。啊，我们还现在还不知道，他要验出来才知道啊。嗯。啊，那个退掉，伊起码是被厂商来退掉了。农民表示，因为今年牛年的大发季下，因落雨，蜂糖的产量也会减少，更加本人养出唔顺。卫生福利部为依法对业者发二十万元。下家新闻总。